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司机课堂美股分享频道，美股软件试用，美股课程学习，美股 VIP 期权喊单群，官网名师专栏 VIP 牛股推送，请联系客服老师领取精准点位。打开咱们的美股云产大师软件，咱们来看一下收盘的情况。首先从涨跌分布图来看呢，是跌多涨少，然后美股三大指数集体下跌。那么在上一节课程当中，咱们说特斯拉有可能要回落到220的位置，那么昨天晚上呢，直接就跌到了220附近，然后呢，其他股票就是出现了短线的黄金坑机会。接下来咱们就复盘分析一下，到底昨天咱们讲的课程有没有利润空间，接下来该怎么操作。咱们来看一下 SPY， 这里是15分钟图。咱们说了15分钟图大方向中短线的方向，如果说没有错的话，咱们按照大方向去操作，短线同样也是可以的。今天是周五，末日期权的话会比较疯狂。咱们看这里是量力9段回落下来的，然后咱们看刚好就回到了这根线附近425。这个位置有一个中枢，所以说这个支撑位是比较强的，预计今天晚上有可能会出现反弹的情况。然后咱们看一下海底捞月的抄底信号，包括 MACD 下方的金叉即将形成，所以说在425没有跌破的情况下，抢一个反弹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只是限于日内的短线机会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纳指 QQQ， 同样是15分钟图。咱们说了，它回落的越深，咱们就应该越兴奋，而不是惊慌。目前来看，两个量力9段的虚线扩展，并且已经跌破中轴线，回到了下轨附近，这个位置是绝对的黄金坑。因为咱们看一下，能量是非常大的，而且海底捞月也已经出现，包括 MACD 的双线也即将形成金叉，预计周五会有一个反弹的情况，然后呢，下周的机会，甚至有可能连续1到2周都会有多头的机会。这一段15分钟的反弹看的是中短线，所以说365跌破就看360，然后360目前已经跌破了。激进的358可以考虑布置多头，保守的看355的位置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英伟达，英伟达近期呢，由于政策的原因，它一直都在下跌。那么昨天咱们也说了，空头的力量可能会比较大。然后这里是紫色9段，对应的是空头，在紫色9段的上方做空，绝对是有利润的。那么目前来看，缠论山脉又出现420，就成为了压力位。然后呢，下方咱们先看415，然后看410的位置。预计周五短线可能还是以空头为主，回到这些支撑位之后，才有可能反弹。所以说，咱们一定要按日内的短线策略进行操作，千万不能恋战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奈飞，奈飞这2天都是跟吃了药一样，都是暴涨。咱们看一下在日线图上，奈飞咱们已经提前讲过几次了，奈飞这种机会它是属于中长线甚至长线的机会，而目前来看呢，已经两天时间就已经突破了400。之前咱们说了，上方的目标在500的位置，很多同学可能不太相信。咱们看一下，因为它的日线级别出现虚线扩展，它一定要突破这里的高点。所以说，为什么咱们说中长线可以看到500？那么目前已经站稳了400，所以说接下来可能还要继续上攻。然后到底怎么追？是否追还是等？咱们可以咨询一下咱们的客服老师，因为涨高了去追，风险是比较大的，很可能会出现在山顶上站岗的情况。所以说，咱们追也要有一定的技巧。咱们 VIP 交易体系课程里面就教会了大家，到底上涨之后该怎么去追，什么点位去追，
然后用几层仓位，这些在 VIP 课程里面都讲得很清楚了。还没有学习过咱们 VIP 交易体系课程的，欢迎添加客服老师去领取这些课程进行学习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苹果，苹果目前来看呢，市场的反馈好像是已经降价了，然后呢，在股价上也已经体现出来，从这个位置一直回落下来，然后缠论山脉出现之后，它很有可能会继续下探，已经跌破了175，那么下一个点位要关注的就是170的位置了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微软，微软5分钟图量力9段，股价也是刚好回落到中枢的下方，330其实就是一个支撑位，因为昨天咱们讲了之后，这个位置跳空高开，所以说上升到上方的时候再回落下来，其实这种就是日内的多头双方的机会，多头空头双杀，所以说只要回落下来，在327的上方都有做多的机会，目标看到这里的高点上方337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亚马逊，亚马逊15分钟图，咱们看一下，刚好128这个位置回落到这个位置是收盘的价位，那么保守一点的看到126，咱们再考虑去做多，激进的128这个位置也可以开多仓了，因为支撑就在这里，量力9段它就是支撑，上方看到135应该是没有太大问题的。咱们来看一下 TQQQ 跟 QQQ 走的基本是一模一样的，同样也是两个量力9段出现了回到中枢下方的情况，并且海底捞月和 MACD 都出现了信号，所以说这种机会叫做抄底的机会，中短线的抄底机会，然后咱们看到这里的上方就是看到40左右，所以说这种机会一旦出现，咱们如果没能把握住的话，肯定是亏大了。如果说能把握住70%、80%的利润，也算是很厉害了。所以说，如果说还没有这种能力去把握住这种机会的，建议一定要先去学习。你学习完了之后，对这种机会绝对是一目了然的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 METI 很多同学看不懂这种行情，那么按照目前来看呢，可能它就是还有一个探底动作之后，然后就出现反弹或者反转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从技术面上来看，咱们看一下这一笔刚好就是一个向上的涨势，然后这里是下跌的跌势，然后因为咱们看一下这里出现缠论山脉，所以说它可能还有一个探底的动作之后，马上迎来一个回升，然后继续看到上方。这里在我们的 VIP 交易体系课程里面，咱们称之为同级别的反向走势，所以说这里是虚线扩展的中枢，这里也是虚线扩展的中枢，只是颜色不一样，方向不一样，所以说这种机会它未来还会继续涨上去到这个位置，这种就是一种交易技巧，只有加密的 VIP 课程咱们才讲的，咱们学习的基础课程是讲不到交易方法的，所以说想要学习或者建立自己的交易体系，还得是加入 VIP 会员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 AMD 的话呢，咱们应该看得出来，这里是紫色9段，那么它还没有跌破这个位置，它就有跌破这个低点的要求，所以说100点就是关键点位，咱们要关注就是关注100点，如果说100点跌破，那咱们就顺势做空，如果说100点支撑住，就有反弹或者反转的机会，如果说反弹，咱们至少看到104或者说105的位置，如果说跌破的话，顺势做空，大概就是看到90左右。接下来咱们看一下 SOXL 前期获利的同学出场的已经是落袋为安了，而目前呢刚好回落到了前面这里的支撑位附近，所以说
收盘收在了17.43，这个位置很关键，有可能会跌破17，甚至是回到这个位置15的位置。但是咱们不要惊慌，如果说跌到15，绝对就是黄金坑的机会。所以说跌下来，咱们应该是兴奋而不是恐慌。然后呢，咱们看目前来看呢，在小级别上是有空头机会的。如果说咱们操作的是小级别的话，咱们可以按照这个方式进行操作。咱们看一下5分钟图上呢，咱们可以把图缩小下来。第一价位肯定是看到17的位置，所以说日内的短线和超短线，咱们就先看到17，空头看到17，然后咱们看一下15分钟。那么在15分钟上呢，同样第一点位也是17，然后把图片缩小之后，咱们就会发现下一个点位到底在哪里。这里就是17的位置，然后下一个点位就刚好在这个位置。为什么咱们说有可能回落到15的位置？这是有理论依据的。所以说从技术面上来分析的话呢，越跌咱们就越买，不用惊慌。SOXL 下半年最后一个季报肯定会有爆发的机会。好了，今天咱们就先讲到这里。如果说手上有股票被套，或者说想要解套，或者是想要买入某只股票，或者卖出某只股票，又不知道怎么去分析点位的，可以添加屏幕下方老师的联系方式，咨询一下老师。谢谢大家，咱们下一节再见。